这一部分内容呢，我们介绍一下氢分子离子结构的表达和共键键本质。首先，氢分子离子结构的表达，我们刚才呢已经把三个积分 HAA、HAB 还有 SAB 它们随着 R 的这种变化的规律和它们的含义都做了一个简单的解释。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能量做一个最清晰的表达了。那我们这里面呢，就把氢分子离子它的能量，就是11和12这两个能量随着 R 的变化做出了一个图形。从这个坐标上来看，横坐标呢是 R， 纵坐标呢是能量。之后先看一下什么呢？先看一下这个 E1， 这个 E1 这个曲线就是大多数情况下是处在这个零线下方，处在负区的这样一个曲线。零线下方有两个曲线，一个呢是理论曲线，一个是实验的。我们这个 E1 呢是这个理论的曲线。这个理论的曲线，你看它在零线的下方开始运行，它刚开始呢随着 R 的增加，它迅速的从正区进入到负区，之后它开始逐渐减小，之后达到一个极小值，之后呢开始逐渐增加，之后随着 R 的增加，它趋向于零，但是它不再回到正区去了。那就是说什么呢？说 E1 呢它有一个最低点，一处在最低点，说明电子处在普赛一这个状态。普赛一这个状态它有一个最低点，说明它这个时候是一种吸引的状态。因为什么呢？能量最低呀，能量最低是整个分子能量最低，整个分子能量最低说明这个分子是一种稳定存在的状态呀。所以把这个曲线叫做吸引态曲线，也叫吸引曲线。对应的这个轨道称作为承键轨道，它对应的轨道什么呢？普赛一。那最低点的核间距就是我们所说的那个平衡核间距，也就是说氢分子离子它的键长，氢分子离子的键长 R 呢是等于 2.495， 它是等于 1.32 原子单位， 2.395i 1.32 原子单位，实验的值呢是 1.06 原子单位。也就是说我们通过我们这氢分子离子的一次解析结果，第一次啊解析的结果，解析之后呢得到的氢分子离子的键长是 1.32， 和实验值之间呢有一点差别。这个呢和出现差别的原因，一个是我们这个方法是一个近似方法，另外呢我们这个计算的方法本身呢的精度是有一定限制的。之后我们看这个实验的曲线，但也是这样一种规律，但是键长的这个位置和我们的理论值呢有一点点的偏差。那一点的能量对应的能量其实就是什么呢？就是氢分子离子它解离的能量，它分离出一个氢离子加上一个氢原子，也就是它解离能对应的这样一个能量，计算的结果是等于 171.46 千焦每摩尔，实验的值它的解离能是 268.77 千焦每摩尔。当然呢从这个结果上来看呢仍然是有一定的偏差，但是规律性的认识我们这里面呢已经有了。这是对于 E1 这样一个曲线所说的吸引曲线。之后再看它有一个排斥曲线，这个排斥曲线它的能量 E2 随着 R 的增加，你看它始终在这个零线的上方，就是正区在运行，随 R 增加它是逐渐的单调的减小的，但是它没有极小值。当 R 趋向于无穷的时候，这个 E2 它是趋向于零的。所以这个曲线说明什么呢？说明这个两个原子轨道始终是处在一种排斥状态，也就是说在这种当你这个原子轨道这个分子轨道取这种状态的时候，氢分子离子是不能存在的，它一定会自动的解离为氢离子加上氢原子，并且放出能量。注意啊，相应的这样的分子轨道就称为反键轨道。所以你看我在画出它的能级图的时候，这样一个能级图左右两侧各有两个原子轨道，原子轨道能量是 EA， 原子轨道的符号一个是普赛 A 一个是普赛 B， 代表的是什么呢？代表的氢原子它的原子轨道。因为我们说这个氢分子离子从氢分子而来，氢分子电离出去一个电子以后变成氢分子离子，所以这样两个原子轨道虽然原子轨道的能量相同，波函数普赛的表达都是相同的，但是呢其中一个轨道上再有电子，我们把它称之为氢原子，另一个轨道上是没有电子的，是氢离子。之后这样两个原子轨道它经过重叠以后形成了分子轨道，形成的这两个分子轨道分别用普赛一和普赛二来表示，下面的这个是普赛一，上面这个是普赛二。普赛一对应的能量 E1 它等于什么呢？等于阿尔法加上贝塔。普赛二的值等于什么？一二的值等于什么呢？
等于阿尔法减去贝塔。之后注意这里面的这个贝塔，对于承建轨道而言，这个地方是加上贝塔，因为贝塔是一个负值，能够计算出来贝塔是一个小于零的值，阿尔法加贝塔比这个阿尔法要小，所以呢它处在下方，处在下方能量比较低，所以是承建的。处在上方，阿尔法加贝塔这个值呢是大于阿尔法的，它的值比较高，比原来的原子轨道能量高，所以它是一个反建轨道。之后它这两个能量和原来的原子轨道之间，它的能量差都是差了一个贝塔。另外呢，在电子，我们这说形成这个分子轨道的两个原子轨道，它的只有一个电子。我们说电子充电的时候，这原则一定要是能量低的这样的轨道去充电，所以呢，它充电在承建轨道普赛一这个轨道上。那么我们前面对氢分子离子的结构进行了解析之后呢，我们回过头来再看一下关于共价键的本质。因为氢分子离子它形成的这个键，我们认为它是一个共价键。什么叫共价键呢？当原子相互接近的时候，它们的原子轨道以一定的方式叠加，就像我们说氢分子离子它们在互相接近的时候，原子轨道开始叠加组合成承建的分子轨道，那电子呢就进入到分子的承建轨道当中去，体系的能量就降低了，所以就形成稳定的分子了。这时候原子间形成的化学键就叫做共价键了。那为什么说它两个原子轨道接近了之后，以一定方式叠加以后，它形成承建轨道，电子就进到承建轨道了？原因就是整个这个过程当中，电子会自发地进入到能量更低的轨道，目的是使得它整个体系的能量降低，所以才会形成这样的化学键。这样的化学键呢，就称之为共价键。那么共价作用的实质是什么呢？其实它是增加了两个原子核中间的这个区域的电子云密度，而分子的两个原子外侧，就是两个原子核的外侧，这个电子云的密度会下降，这样它在核间的电子云密度增加了，那么这个电子云同时它会受到两个原子核的吸引，反过来也就相当于它把两个原子核给吸引到一起了，给结合到一起了，所以这样才能降低体系的能量。所以共价键的本质并不是说简单的两个原子轨道就叠加到一起来，而是说随着它们的互相接近，它在核中间区域的电子云密度会越来越大，会增加，当然它有一个限度，不是说无限制的增加，它一定会越来越大，会增加，比它们单独存在或者它们叠加之后简单的线性叠加之后的这个密度还要大，相对应的那电子出现在外围的密度就会下降，这样的话相当于增加了核间区域的电子云密度，那电子云密度增加了，电子怎么着呢？它是带负电荷的，它肯定会结合两个原子核，相当于把两个原子核给联合到结合到一起，让它跑不掉，这个时候整个体系能量也就降低了，这就所说的共价键的本质和共价作用的实质。